我不怕针、抢，过程多难堪我都无所谓。但最后，我要独占。哎呀，老婆，我去跟胡子渊睡。哎呀，你这是干啥呀？你不要再胡思乱想了，好不好？我是你老公，是你的家人，是你最亲近的人，我怎么可能伤害你呢？男人有时候在外面有一些应酬，那是避免不了的。你还说的真理直气壮的。我在你楼下。你为什么要去找他？你想干嘛？算了算了，说这些也没有用，现在还是赶紧想办法解决问题啊！解决什么问题？他应该还没有拿到实锤，只要我不承认，他也拿我没办法。所以我永远都要被你藏起来，是吗？哎，你瑞幸投行还有没有什么相熟的朋友？介绍个给我，最好是个男的。可能要委屈你一段时间了，等他过了敏感期，我就立刻来找你。你放心，工作上面我一定不会亏待你。你赶紧给我找个人对付几天。顾超，他已经知道了。是啊，他已经知道了，所以我们想办法解决问题啊。解决什么？回到原状吗？今天约他吃饭，到底什么目的？就因为我没有去见你奶奶？九子，我一直觉得你是个内心强大的人。我也一直觉得你这么明目张胆，是因为你不怕老婆。如果你是来吵架的话，那我们就别聊了。知道你心里不好受，但我的压力比你更大。你知道，毕竟我们选的这条路是比一般人都更艰难的。我们不要再互相伤害了，好吗？现在也很晚了，要不早点回去吧。我明天，我最晚周末就去找你，我们好好聊一聊。你离不开他，对吧？
这个问题还用得着问吗？我觉得我们很早就达成共识了呀。我之前没有问你，是因为我以为你不在意。我以为老婆只是你家里的一个摆设，是一个你永远不会在意的人。所以你果然还是在意的，对吧？刚才也是，我在场你还那么护着他，只要他在场，我就什么都不是。为什么话我能怎么办？这种情况你叫我怎么办？你不把他招来，什么事情都没有。在你脆弱、犹豫的时候，你来找我，我很高兴。我一直以为你是属于我的，但其实我连和他平分你都做不到，对吧？我可以分享你的不幸，但我绝对不做衬托你们幸福的小丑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不怕争、抢，过程多难看我都无所谓，但最后我要独占。我最后再问你一遍，你是不是从来都没有想过要离开他？你是在威胁我？还记得上次我们吵架，我对你说过些什么吗？不要轻易说出让自己后悔的话。我不会后悔。最讨厌别人威胁我。这不是威胁。曾经以为我们是可以互相理解的，我曾经也以为你永远会站在我的立场上，我也知道你永远不会背叛我。田经理，我觉得这样你很不专业，我没有办法再跟你合作下去了。还有，请你不要再来打扰我和我的家人。